一条硕大的森林巨蟒，面对棍棒的攻击却是丝毫不惧，掏挖竹鼠的洞穴。胖乎乎的小家伙也是解决了自己的食物问题。森林中燃起的大火，搜集而来的种子难道是想要在此处开始发展自己的农业种植吗？新一天来临，这处全新的陌生区域资源丰富，铁蛋有点想要在此定居的打算。利用昨天剩余而下的时间，自己已在临时庇护所的前方搭建出了一处宽敞的大平台。为了更加的便利于以后的生活，利用今天上午的时间，自己还要再制作出配套的桌椅套装，依然是采用全毛竹的材质。竹身的固定位置处再精细的削割出缺口，开凿出孔洞，稍微错开的位置则是用于固定桌脚的有意设计。1个多小时的持续，所有的材料准备就已完成，直接的向内弯曲，连接上用于固定住形状的横梁。这是铁蛋独自山林生活以来所打造的最具工艺感的餐桌。随着铁钉的一根根夯入，兼具了造型以及固定性的框架就已初步的完成。而对于桌面来说，此次的铁蛋也是下足了功夫，在对应的横梁上开凿出缺口。毛竹中空的特性就决定了它可以在没有任何辅助的情况下将即将创造而出的平面固定，最后只需要将竹片一根根的镶嵌入其中。如此一个方便于日常生活的餐桌就已完工。接着再利用差不多相同的工艺，铁蛋又制作出了配套的竹椅，有了宽敞且悬空的平台以及配套的桌椅板凳，这里也是瞬间就成为了一处非常不错的丛林度假屋。开阔的视野，庇荫的环境，谋求生存的同时只需坐在这里就已经是一种享受了。一切都已忙完，但是现实的问题却依然需要解决。铁蛋还必须要寻找到可以充饥的食物，继续的穿梭于丛林。这里的资源丰富，只要足够的细心就一定会有所发现。果不其然，就在铁蛋经过一处斜坡之时，几根毫无征兆就从根部断裂了的灌木就貌似是表明了这附近一定会有食物。这很明显是竹鼠所为，只有这种动物才会在土层不被破坏的情况下将树根砍断。这里果然有一处新鲜的洞穴，门口散落的泥土松软且潮湿，铁蛋直接的用手深入，顺势掏出的干燥竹叶也表明了此时的小家伙一定就躲藏在其中。先用手臂测量一下大概的深度以及洞内的走向，泥土中残留的气味也可以判断出相差的距离，只要能够将其捕捉，那肥硕的身体将足够自己美美的吃上一顿。利用竹筒的持续掏挖，这处斜坡上的泥土中遍布了相互交织在一起的树根，它也是给铁蛋的挖掘增加了不少的难度。不过好在这处竹鼠的洞穴并没有很深，只是耗费了接近1个小时的时间，铁蛋就已摸索到了小家伙的身影。简单的周旋，利用竹竿的一端用力的按压住头部，才能避免它的攻击，死死的捏住脖颈，只要是抓住了尾巴，它也就再无反抗之力了。从体型来看，这个小家伙貌似才刚成年不久，虽然看上去依然是圆滚滚的，但是个头却好像是小了整整1圈。不过铁蛋依然很是开心，毕竟竹鼠鲜嫩的肉质可谓是山林中的一绝。重新的返回到庇护所，直接的放在火堆上烘烤，只需刮去所有的体毛就即可进行接下来的烹饪。半个多小时的等待，一份香气十足的红烧竹鼠肉就已完成。坐在新添置的餐桌前，在原始生态的包围之下，它貌似可以变得更加美味。随着第2日清晨的来临，铁蛋已再次的穿梭于丛林之中。今天的他将会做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要在附近开垦出只属于自己的菜园。没错，如果想要以后能够更好的在这山林中生存，拥有充足的食物供给才会是可持续的更好的选择。这里植被丰富，这也表明了这里不但土层分布广泛，并且也拥有足够的肥力。稍微的清理，在荒山上开垦菜园需要重要的几步，尽量的沿着草丛的根部将其尽数的劈砍。接近1个多小时的持续，铁蛋就已整理出了菜园的大致形状，上下的缓坡造型，不存水的特性即可保证在这多雨的气候中栽种的蔬菜不至于被淹死。当然，如果想要在这里播种或者栽种上秧苗，却还是需要最为重要的一步，搜集上足够多的干燥芭蕉叶，接着再将其尽数的铺满菜园的每一寸土壤。随着大火的冉冉升起，依然还存留在土层之中的杂草根系就会随着温度的慢慢升高而彻底的枯萎，并且隐藏于其中的虫卵也可以借此被尽数的灭除。铁蛋找来了一些已经完全成熟了的油菜花种子，仔细的揉搓。根据这并不太多的产量来看，这些很可能是当地村民开垦与山谷之中的菜园在采收时而被丢弃的残次品。不过这些种子依然可以发芽，土层的温度已经降下，直接的将种子播撒在草木灰上，只需等到夜晚的温度一降，空气中所产生的水蒸气就即可让其享受到土壤的滋养，它们也将会在1个星期左右的时间后彻底的生根发芽。菜园的开垦已经结束，铁蛋还要继续的去查看一下前2日设置下的石块陷阱，那里说不定可以为自己带来今天的食物。果不其然，陷阱已被触发，这里又再次的收获了一只野生的山鼠，虽然已被压成了薯片，但是却也并不会影响口感。重新的设置好，这里仍然可以持续的为自己提供到食物。再次的向着庇护所返回，毫无征兆的森林大雨也是在一瞬间就悄然的落下，这可谓是天助，毕竟自己才刚刚播种下种子，点燃上火堆，将山鼠放在烈火上烘烤。然而一直陪伴自己的老狗此时却并未像以前一样趴卧在旁边，这样的情况从未出现。铁蛋感觉到了不寻常，赶紧的寻找，虽然他并不能给予自己任何的实质性作用，终于是找到了。然而铁蛋却也是被突然的吓了一跳，老狗的前方竟然盘踞着一条体型硕大的蟒蛇，幸好自己发现的早，
否则老狗很可能会被直接的当作口粮。尝试着用树枝进行驱赶，如此之大的体型，自己并不敢直接用手，万一要被咬上一口或者被缠绕，都将很是危险。然而被打扰到了进食的蟒蛇很不开心，面对拿着棍棒的铁蛋，他也是尝试性的进行了反击。蟒蛇在逐渐的后退，这是他们生存的本能。铁蛋抱上老狗，赶紧的逃离。然而在以后的山林生活中，铁蛋又将会探寻到哪些不可思议的存在呢？如果一条蟒蛇盘踞在你的床上，你会是什么反应？将其抓到远离基地的地方进行放生。然而没过2天的时间，它却又再次的盯上了自己捕获到的猎物。看来此处是它的领地。正所谓伴君如伴虎，这处全新的区域，自己还能否在此继续的生存下去呢？新一天的来临，铁蛋已开启了全新的探索。茂密的丛林中充满了各种机会，只要自己足够的细心和努力，食物的问题就一定能够很好的解决。穿过一片茂密的灌木丛，这里又再次的发现了线索。被啃咬的灌木，地面之上所留下的清晰蹄印，又有野猪出现在了这里。不过这也很有可能是自己逃跑了的那一头。推算出大致的行进路线，铁蛋要再次的在此处设置上陷阱，掏挖出浅坑，待插的树枝再夯入到旁边。行云流水的设计与操作，只要小家伙再次从这里经过，自己依然可以将其活捉。继续的向前，燥热的天空也在此时下起了小雨。虽然雨势还并不足以穿透树叶的遮挡而降落到地面，不过这却可以让气温变得稍微的舒适了一些。被啃食而散落在地面上的野果，旁边的枝叶上貌似还有乳白色的粪便，这并不像是野猪造成的，很有可能会是原鸡或者其他的大型鸟类。然而不论是何品种，只要能够将其抓住，自己都将迎来不错的收获。再次的设置上触发式的弹射陷阱，不过铁蛋也是进行了简单化的改良，原本的木桩改用了竹片进行代替，当然这也并不会影响到实际的捕捉效果。安插好阻挡住两侧的树枝，猎物想要经过这里就只能选择陷阱的中心处。然而虽然陷阱的设置已经完成，但是今天的食物问题却依然还是要另寻其他的方式。经过前2天开垦而出的菜园，简单的收拾一下那些还尚未燃烧完全的秸秆，它们有可能会影响到嫩芽的生长，毕竟播撒下的种子有些已经破开了土层的封印，重新的回到庇护所。自己会利用剩下的时间随便的找寻上一点野菜进行冲击，就会早早的睡去了。随着第2日清晨的来临，饥饿了一整晚的铁蛋急需体力的补充，赶紧的前往陷阱查看，希望那里能够给自己带来惊喜。然而就在铁蛋来到第1处的陷阱时，心中期盼的惊喜却是瞬间就迎来了失落。陷阱已经被触发，但是手指一样粗的藤条圈套却是已经被直接的震断，坑洞中还有野猪踩踏进去的蹄印，看来这应该是一只野性十足的纯种野猪，否则这样的陷阱不可能会被如此轻易的逃脱。毕竟从藤条上所留下的痕迹来看，这股力量强大的很是干脆。继续的前往第2处，这里的情况也是相差无几，圈套被触发了，但是也已挣脱。唯一不同的是藤条并未被扯断，可能是捆绑的位置发生偏移才导致的轻易逃脱。这次的狩猎很是失败，不过在这原始的森林中，这样的情况也很是正常。毕竟是否有猎物和能否成功的捕获到猎物是2个完全不同的概念。陷阱已经重新的再次的设置完毕，铁蛋为了不再继续的饿肚子，今天也必须要找寻到足以充饥的食物。灌木上的野果，这是一种类似于枇杷树的植物，虽然它的果实很小，但是富含的营养却是着实的丰富。继续的采摘上一些刚刚生长而出的竹笋，只需要将其蒸煮至成熟，就即可直接的食用。它们足以让自己度过这难熬的一天了。简单的处理，能够食用的部分只有中心处的一小节。由于铁锅被抢走，现在的铁蛋不论制作任何的食物，也只能是使用这个小煎锅。虽然它在利用起来很是不方便，然而就在铁蛋还在专心的烹饪之时，之前发现的那条森林巨蟒却是又再次的来到了基地。它正顺着门缝钻入到竹屋之中。此时的铁蛋还不知道这个大家伙已经进入到了屋中，自己要去背包中取上一点盐，这样可以让竹笋更加的有味道一些。突然的惊吓，这条浑身花纹的蟒蛇此时正盘踞在了自己的背包之下，幸好它并未向着铁蛋发起攻击，稍微的平复。自己辛辛苦苦建立起来的房子不能就这样让它霸占。拿上一根竹竿，想要将这个家伙赶出去，就必须要控制住它的头。10几分钟的周旋，铁蛋终于是成功的捏住了它的七寸，将其重新的放到远一些的地方，这样不论是对它还是对自己都要安全上许多。否则当你半夜睡着的时候，有一条蟒蛇趴在你的身上，这谁受得了？随着第3日清晨的来临，铁蛋开垦而出的菜园中已是一片欣欣向荣的景象，将那些一同生长而出的杂草再次的进行清除，如此便可最大程度上让土壤的养分全部的供给给幼苗。这是自己第一片实际意义上的农业种植，有了它们的茁壮成长，以后自己的生存之路上压力可能就会小上一些。继续的前往陷阱，也许经过2天的等待后，那里能够有意想不到的收获。然而第1处的陷阱却并没有触发，自从被破坏掉以后，这里就再也没有任何动物从此经过的痕迹了。难道今天的自己又将会带着饥饿再次的入眠吗？然而就在铁蛋来到第2处的陷阱时，眼前的一幕却是着实的给自己吓了一大跳。陷阱虽然已成功的捕获到了原鸡，但是总是遇到的这条森林巨蟒却也是循着气味将自己的猎物给缠绕了起来。幸好自己发现的及时，否则这么大一只的雄性原鸡很快就会被其吞入到腹中。再次的用棍棒将其赶走。根据这几天连续遭遇到的情况来看，这里很可能
是这条蟒蛇的领地，看来此处已经不能再继续的待下去了。有这样的狩猎者总是出现在自己的身边，在夜晚降临的时候还是太过于危险。铁蛋又要开启全新的旅程了。森林中挖掘硕大的深坑，这是用于狩猎的陷阱。然而已被触发的坑洞中却是布满了野猪向上攀爬的蹄印。那么铁蛋又是否能够将其成功的捕捉呢？新一天的来临，总是遭遇蟒蛇困扰的铁蛋决定要远离这里。毕竟在他的领地范围内持续的生存或者狩猎还是太过于危险。收拾好所有的装备，虽然这处庇护所的搭建耗费了自己不少的精力，但是想要在山林中持续的生存，下定决心的选择也同样重要。不过经过了这么多次辗转的铁蛋，此次则是有了新的支援。他将要去往的目的地正是自己姐夫昆泰之前所打造而出的老旧农庄。接近2个多小时的步行，铁蛋已来到了目的地。这里的一切都还没有变，只是姐夫搭建好的住所稍微的老旧了一些。不过好在大致的框架依然坚固，悬空于地面的床榻也依然完好。稍微的清理，只需要将周边这些疯长的杂草尽数的铲除，就即可成为一处非常不错的营地。这里还有昆泰曾经搭建鸟笼以及鸡舍的支柱，原本光秃秃的位置处也已被野生的木薯所掩埋。不知道还有多少老铁记得这个地方，并且这里距离姐夫的现有的农庄也并不远。相信有了姐夫偶尔的照顾，铁蛋也一定可以将此处重新的打造成理想中的庇护所。清理干净床榻，屋内的地面也要整体的进行打扫。虽然居住在姐夫曾经住过的地方会显得稍微有点不太合适，但是作为孪生姐妹的铁蛋来说，却也并不会在意这些。特别是这已经发霉了的床榻，铁蛋更是直接的就将席子铺在了上方，仿佛这里还有昆泰曾经所留下的味道。居所的整理已经大致的结束，周边的环境自己还需要进行大致性的探查。一条从山顶而下的泉水溪流，经过层层过滤的它已经完全可以直接的饮用，只需将其引流到居所的旁边，那以后的用水问题就即可迎刃而解。一棵硕大的木瓜树，它结出的果实硕大且饱满，采摘上一个，逐渐泛黄的表皮以及散发出来的香气都表明了它已成熟。这可能就是铁蛋发育如此良好的诀窍吧。重新的回到庇护所，昆泰之前所打造的炉灶依然还可以继续的使用，点燃上火堆，削割掉木瓜的表皮，鲜黄滑嫩的果肉单单只是看上去就很是诱人。大口的啃食，它在能够给予自己补充维生素的同时，还能在很大程度上缓解饥饿。一整个的木瓜都已吃完，铁蛋拿上了弩弓，附近能否有可以用于狩猎的资源，还需要亲身的探索。继续的穿梭于茂密的山林，貌似每一处的地方曾经的昆泰都有来过。又是一处长满了灌木的斜坡，这里有明显的土层被破坏掉的痕迹，清晰的蹄印，每隔上一小段的距离就会有一处被拱开的坑洞，并且其中还残留着被啃食的野果。自己的姐夫曾经就在这里捕获过不少的野猪，铁蛋决定要在此处设置上陷阱，削尖树干的一头，在痕迹分布最多的地方直接的掏挖出深坑。自己无法判断猎物的大小，所以贸然的使用触发式的弹射陷阱很有可能会被挣脱。这里的土层较为松软，铁蛋仅仅只用了半个多小时的时间就已刨挖出了形状，依然还是维持长宽高大致1米的树枝，这样的大小应该足以让掉落在其中的野猪被很好的困住。毕竟想要仅仅依靠一根棍子就打造出特别大的深坑，还是太过于耗费体力。1个多小时的持续，坑洞的陷阱已经完成，劈砍上粗细刚好的树枝，它们要在可以被轻易折断的同时，还能拥有一定的承重性。在陷阱的上方横放上几根，接着再用灌木覆盖其上，最后用枯叶做好伪装。腐烂的气味会掩盖住自己所残留下的气息，并且这里的野猪并没有那么纯种，它们在经过长时间的杂交以后，已经失去了很多原本的特性。等到一切布置完成，然而是否会有收获，却还是需要时间的等待。重新的回到庇护所，此时的天空已经开始逐渐变得昏暗，不知道今晚的自己是否还能感受到那个男人曾经留下的温度。随着第2日清晨的来临，铁蛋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去查看一下昨日挖掘好的陷阱了，说不定那里就可以给自己一个意外的惊喜。然而就在铁蛋再次的来到陷阱之时，完全被破坏掉的遮挡物也是瞬间就映入到了自己的眼内。赶紧的查看，陷阱口的旁边还有野猪啃咬而剩下的芭蕉树干，不过自己的陷阱中却是空空如也，看来自己刨挖的坑洞还是太小了。清晰的蹄印，一侧的泥土上也是表明了野猪是如何逃脱出去的，就是这几处树根所造成的。为了清除掉它们而残留下的坑洞，给了野猪可以立脚并发力的空间。不过从现场的痕迹来判断，可能这个家伙才刚刚逃出不久。铁蛋准备根据痕迹来个现场的追踪，仔细的勘察，这里还有刚刚被啃食过的残渣以及刚刚排出不久的粪便。一路的追踪，铁蛋也是尽量的压低自己的身体，以防止产生较大的声响。果然，自己的判断是正确的，铁蛋已经发现了小家伙的所在，他还在用力的刨挖开泥土，并寻找着食物。突然的奔跑，不论是否能够捕捉自己，都要尽量的尝试一下。全力的追赶，在布满灌木丛的山林中，想要徒手抓住很是困难，并且这个家伙貌似很是聪明，他不但会来回的转圈，并且还一上一下的迂回逃窜。半个多小时的周旋，铁蛋终于是在一处地形的夹缝中将其成功的捕捉，直接的控制住后腿。这也是一头经过了数次杂交的家伙。重新的回到庇护所，铁蛋将其放到了以前昆泰饲养鸡群的鸡舍旁，自己要将其饲养起来。
自己也要像姐夫一样，在此一点点的发展自己的牲畜养殖业，直接的薅拽起木薯。这是森林中几乎所有杂食性动物都很喜欢的事物。那么作为小姨子的铁蛋来说，他是否能够像自己的姐夫一样，将这里重新的打造成一片农庄呢？在溪流边享受清凉的水鸟未能逃脱弩弓的设计，细长的脖子不知适合品种，新开发的捕鱼方式，水溪两用的弩弓也比鱼叉更有性价比。重新构建姐夫所留下的居所，一个人的山林生活正一步步的走向正轨。新一天的来临，经过一夜简单休整的铁蛋决定要对昆泰所留下的农庄进行改造。虽然主体的承重部分依然坚固，但是想要在此长久的生存，却还是要进行整体的翻新，特别是已经不能防雨的屋顶。携带上柴刀的再次出发，自己要先准备好所有需要用到的材料。距离营地的不远处分布着广袤的竹林，想要重新的翻盖，就缺少不了它们的辅助。在原始森林中，每一根的毛竹都差不多可以生长到10米的高度，所以自己也并不需要砍伐上太多。近1个多小时的准备，搜集的数量就已足够今天的改造进程。稍微的休息，持续的高温已经让整个身体被汗水浸湿，直接的掀掉已经完全腐败老旧的屋顶。经过长时间风吹日晒的棕榈叶虽然依然具备防雨的效果，但是部分地方所出现的缺失却是无法弥补。四周的墙壁也是同样，全部的推倒，将它们重新的构建出来，并不会耗费太久的时间。铁蛋的力气貌似并不输给腿妹，这一大堵墙看上去也有着几十斤的重量。先将它们全部的归置到一起，即使后续不能再继续的使用，也依然可以当做燃烧的材料。而对于这些已经完全腐坏的棕榈叶来说，一把火全部的烧光才会是最好的选择。它所产生的浓烟不但可以驱赶附近的蚊虫，就连搬运到其他位置的力气也将会省去不少。翻新的工作正式的开启，铁蛋要先将毛竹一点点的分解成竹片，不需要将其分段，只有保证如此的长度，才能让屋顶的构建更加的结实。直接的攀爬上屋顶，利用竹签的捆扎来将每一处的连接点重新的固定，接着再将准备好的竹片以大致的间隔捆绑在每一根用于承重的横梁之上，制作出牢固的棚顶框架，才可以让屋顶的使用时间得到最大程度的延长。而对于铺设的材料来说，当然还是棕榈树叶最为适合。铁蛋依然还是会延续姐夫昆泰的方式，全部的从中间一分为二，这样在方便于向上搬运的同时，也能杜绝干燥以后所产生的间隙，一片紧接着一片的完全压实，不需要任何其他材料的辅助，仅只依靠分出来的一小撮就即可完成固定。整整1个上午的忙碌，铁蛋已将半片屋顶铺设完全，余下的时间并不多了，自己还必须要节省下一些时间用于食物的找寻。缓缓流淌着的溪流边，这是获取到猎物所用时间最短的场所，不论是鲜嫩的溪鱼又或者是山泉蟹，它们都将可以为自己提供到补充。然而自己的运气貌似并不差，一只在山泉边享受着清凉的水鸟，如果可以将其成功的捕捉，那又将是绝美的一餐。拉满弩弓，安装上箭羽，随着扳机的扣动，飞驰而出的弓箭也是瞬间就穿透了猎物的身体，赶紧的上前，这一箭并不足以让其立刻的毙命，体型还算不错，锋利的箭羽已经彻底的将他的身体贯穿。小编特此提醒，视频拍摄于国外，请大家遵守法规，切勿狩猎。然而仅有这一只的收获还并不足以完全的补充今天所消耗掉的体力，铁蛋决定继续的向着上游寻找，即使是捕捉上几只山泉蟹也会是不错的选择。一处拥有着积水的水潭，完全清澈的水质让铁蛋一下就发现了生存于其中的溪鱼。正所谓弩弓在手，天下我有，现在这个时间再去制作专门的捕鱼装置就已经有点晚了。沉入水底的精准射击，弩弓的弹射力度足以让箭羽穿透溪鱼的身体，体型还算不错，只要能够捕捉上个3、5条，再配合上水鸟，那今天的食物问题就即可完美的解决。当然，铁蛋也并不能做到100发100中，毕竟由于水面的折射，眼睛看到的和实际的位置都会略有偏差。不过好在水位并不是很深，铁蛋接二连三的发射，也是在半个小时的时间内就收获到了足够的数量，重新的回到庇护所，升上火堆，直到夜晚的完全降临，才终于是将溪鱼上锅。而对于这只珍贵的水鸟来说，铁蛋则是选择了炭烤，毕竟在可以进行储存当做宵夜的同时，也能更加的可口。体力的补充已经完毕，房屋的搭建却还并未完成，看来今晚的铁蛋只能是来个席地而眠了。也不知昆泰要是看见了小姨子就这样睡觉会有什么感想。精心设置的陷阱捕获到了野猪，姐夫所留下的老旧农庄也进入了翻新的尾声，手工打造用于圈养的猪舍，自己也可以在这片全新的区域中开启独自一人的山林生活。新一天的来临，趁着早晨的清凉，铁蛋早早的就开始了房屋的搭建。为了防止随时可能而至的降雨，将屋顶抓紧的完善才是第一要务。然而自己才刚刚爬上棚顶，森林的小雨就已说下就下，不过好在雨势并不是很大，提升一下手头的速度，铁蛋也是用了1个多小时的时间就已将屋顶彻底的铺设完成。现在不论是下多大的雨，刮多大的风，自己都至少能有个躲避之处。继续的切割上毛竹，全部的分解成竹片，四周的墙壁还需要进行重新的搭建，依然还是精巧的十字编织，一根根的添加以及正反的连续交织，一侧墙壁的打造就已完成。它不但具有天然的固定，就连颜色以及造型也全都做到了统一，将其直接的矗立于支柱中间，用竹片再进行上中下的3处固定，如此
几乎和昆泰当初打造的一模一样的房屋框架就已完成，包括这延伸出来的房前区域，可供自己休息的同时，所有的杂物规制以及火堆的升起也全都一步不差的还原了出来。不过铁蛋并不打算利用一整天的时间来将整体彻底的完工，自己还必须要留下充足的时间来进行周边的探索以及食物的找寻。在原本就是床榻的位置处挖出深坑，总是直接的睡在地上还是太过于危险，也埋入隔离开地面的支柱。简单的榫卯工艺运用也是省去了繁琐的操作，捆绑上几根用于分摊重量的横梁，最后只需将竹筒一根根的铺设整齐，就即可将一处坚固的床榻完工。坐在床上看看余下的时间，也是时候该去再次的探索一下周边的资源了。携带上柴刀与弩弓，假如运气足够的好，说不定就可以直接的进行狩猎。穿梭于茂密的丛林，探寻的任何一处线索都有可能为自己带来食物。一处斜坡的下方，铁蛋发现了土层被刨挖开的痕迹，相隔不远的分布情况，被啃食而残留下的碎屑残渣。虽然自己并没有发现明显的蹄印，但是铁蛋断定这就是野猪所为。根据地形地貌选择合适的陷阱，这样小的地方想要挖掘出坑洞并不适合。铁蛋决定制作上触发式的弹射陷阱，如果可以将其捕捉，加上昨天的那一只，那自己的牲畜养殖就即可步入开始。继续的做好伪装，周边的野猪经过长时间的串种已不再具有特别大的野性，所以一般的情况下这样的陷阱不会被挣脱。继续的向着山坡的上方前行，那里说不定就能碰上其他的猎物。又是一处被枯叶覆盖住的泥土被扒出，从气味上来判断这有可能是原基层在此停留。不过不论是什么，触发式的弹射陷阱在这里也依然适合。它的体型可能并不是很大，所以铁蛋也是将陷阱进行了一定程度的简化，它的触发将更加的灵敏。两处的陷阱已经完成，距离天黑也只剩下很短的时间了。重新的回到庇护所，昨天熏制好的水鸟还勉强的可以补充一下自己的体力，直接的剁碎成小块。从姐夫昆泰那支援来的铁锅也是首次的派上了用场，加入山泉水的直接蒸煮，一锅鲜嫩的野味仅在半个多小时的等待后就已完美的出锅。随着第二日清晨的来临，铁蛋已逐渐从睡梦中苏醒，扎好头发，稍微的活动活动筋骨。经过一夜的等待后，自己早已迫不及待的想要去查看一下昨日设置下的陷阱了。然而就在铁蛋才刚接近第一处的陷阱时，野猪惊恐的嚎叫声就已传入到了自己的耳朵里。陷阱已经被触发，它的后腿已被藤条牢牢的拴住，看样子这又是一头杂交的品种，也可能是从某个农庄中逃脱掉的家伙。它的体型和前几日捕捉到的差不多，撕心裂肺的嚎叫声响彻山谷。铁蛋要赶紧的返回到基地中将其控制起来，依然还是用绳子捆绑住后腿，这样可以逃脱的几率就要小上很多。已经捕获到了2只的数量，虽然它们的品种并不纯正，但是进行后续的饲养甚至是繁殖都完全没有问题。余下的时间还很充足，铁蛋要继续的去到周边进行探索，一方面要解决今日的食物问题，另一方面自己还要准备好可以搭建出一处猪舍的材料。拉起一根垂直而下的藤条爬上山坡，铁蛋在这里发现了非常好的狩猎地，这里灌木繁茂，并且还是断崖与土层的交界处，周边的潮湿环境决定了啮齿类的动物会有很大的概率从此经过。劈砍上短枝，触发式的石块陷阱是捕捉这种小型猎物的不二之选，不仅仅是因为它的制作简单，更为主要的是它可以一击毙命，绝不给逃脱的可能。仔细的寻找，在任何可能会有野生山鼠经过的地方都要设置上陷阱，只有增加上数量才能让狩猎的成功率提高，希望他们能够捕获上个1-2只，这样今天的食物问题便可无需发愁了。陷阱的设置已经完成，自己也该着手猪舍的打造了。劈砍上粗细刚好的毛竹，它们的强度足以支撑起2个小家伙的圈养，毕竟如果没有像样的养殖场所，说不定什么时候它们就可摆脱掉绳子的枷锁。昆泰当初打造猪舍的木板支撑直到现在都还依然坚固，铁蛋决定就在此基础上进行搭建，将毛竹全部的切割成长度相同的短节，接着再将较为细小的几根从中间一分为2，铺设好横梁，剩下的竹片再一一的进行竹根的摆放。如此一个平整的猪舍地板就已大致的完成。而对于四边的围栏，铁蛋貌似也是得到了昆泰的真传，在每根竹筒的2端开凿出可以贯穿的孔洞，接着再用夯入泥土的立柱将其一根一根的串联，如此不但可以省掉繁琐的捆扎环节，就连坚固的程度也能得到瞬间的提升。毕竟只要中间的横梁不断，整个猪舍的围栏都将会被连接成一个整体，最后再在4个边角安插上立柱。倾斜的棚顶设计既可以遮阴避阳，又可以顺利的将雨水排出，并且即使是遭遇特大暴风来袭，完全独立开的雨棚框架也不会连同猪舍的整体被全部的掀翻。改造房屋还剩下的棕榈树叶，只需将其一片一片的捆扎牢固，如此一处标志着牲畜养殖业正式步入正轨的圈养猪舍就已彻底的完工。将2个小家伙放入其中，全新的环境可能还需一点时间适应，直接的将木薯切割成小块丢入圈中，可口的美食可以帮助他们快速的适应这里。然而这2只串种的家伙又是否会迎来什么意外的发生呢？挥刀砍向不明的巢穴，
森林中设置的陷阱也再次的捕捉到了一头串种野猪，将山泉水引流。临时基地已被逐渐的开发成了可以长期生存并拥有牲畜养殖的农庄。新一天的来临，铁蛋已再次的穿梭于山林之中。现在的自己已不像以前，捕获到的2头串种野猪还需要每日的喂食，这也就意味着必须要分出一些时间来进行猪食的制作。劈砍上一棵较小一些的芭蕉树，它才刚刚生长出不久，所以它不但鲜嫩多汁，并且口感也是绝佳。然而就在铁蛋准备返回之时，路过的一处斜坡上却是出现了猎物的痕迹，木薯被从土壤中扒了出来，并且周边还散落着残渣，芭蕉树的根部也有明显的啃食痕迹。沿着线索的一路追踪，这个家伙还曾在这里补充过水分，一路都有被破坏过的痕迹。随意啃食的木瓜皮也被沿路的丢弃。铁蛋一直保持着弯腰俯身的情形，这样在尽量隐藏自己的同时，也不会发出较大的声响。缓缓地拿起柴刀，他貌似有了什么发现，直接的挥刀劈砍。这里是野猪的洞穴，然而可惜的是，这个家伙现在并没有在此休息。空空如也的草洞是利用干燥的芭蕉树叶以及灌木为搭而成，看来野猪仍然还在外出觅食。不过老话说得好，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既然已经找到了野猪的栖身之所，那他就一定还会再次的回到这里。铁蛋要在他的必经之路上设置上陷阱，如果可以将其捕捉，那自己农庄的牲畜养殖又将会进一步的扩大规模。由于是想活捉，所以触发式的弹射陷阱就最为适合，深刻于肌肉之中的记忆。近半个小时的时间，铁蛋就已将陷阱设置完成。它的触发灵敏，并且作为提供弹射的臂力也足够的粗壮。只要野猪外出觅食归来，自己就将会有很大的几率将其捕捉。当然，为了封堵住所有的入口，铁蛋也是在每一条可能会通过的兽道上都进行了陷阱的安装，毕竟他会从哪里回到巢穴压根就无法判定。陷阱的设置已经完成，然而剩下的却还需要交给时间。重新的回到庇护所，直接的将芭蕉树劈砍成小块丢入到猪圈之中，全部来自自然的有机食物，和它们独自在山林中觅食效果一样。当然，如果想要让这些小家伙更加快速的成长，经过蒸煮的食物才会更加的容易消化，且让营养被充分的吸收。居所的旁边整理出一块空地，铁蛋要在这里搭建出一块露天的平台，自己要将前几天发现到的山泉水引流到这里，如此便可有充足的水源来方便于自己的生活以及食物的制作。掏挖出4角的深坑，搭建所留下的毛竹再全部的分解成短节，劈砍断对应的2侧，刚好大小的空缺可以让搭建的横梁形成天然的固定，将毛竹也埋入深坑，两侧的横梁借助地形的优势就即可拥有承重。平铺上1分为2的毛竹，左右两侧再用夹片式的设计做好最后的固定，如此一处方便于使用并且还可随时排除掉废水的平台就已搭建完成。携带上多余的材料，自己还要寻找到最短的距离来将鲜活的山泉水引流至此。直接的从旁边的灌木丛中劈砍出一条小路，经过之前的勘察，从这里就可以直达山泉水的源头。这是一处天然的泉眼，深埋于岩层底部的地下河水更加的清凉且清澈，并且按照现在的地势来说，这里也不会出现断流的情况。将入水口放好，只要这里不被枯叶所掩埋，就即可提供到源源不断的水流。而往后的运输管道只需将每一根的毛竹连接并捆绑结实，持续向下的落差就足以保证山泉水的流畅运行。持续供应的水源已经连通，以后不论是生活还是牲畜食物的制作都将会方便上许多。一整个上午的忙碌，有了生活用水后，自己的食物选择也可以增加不少。薅拽出一颗木薯，它丰富的淀粉含量虽然口感不是很好，但也至少可以补充身体的能量。水源旁一点点的剥掉外皮，有了清水的持续冲洗，也是让果肉显得干净了许多。一点点的分割成小块，铁锅中接满山泉，烈火上的持续烘烤，半个多小时的等待后，逐渐沸腾的开水就即可让其变得软糯。这可能是铁蛋吃的最为简便的一餐，虽然没有什么味道可言，但是只要能够吃饱，就足以让自己更好的生存了。还剩下的一些直接的倒入到猪圈之中，这很可能是他们第一次吃到蒸煮成熟后的食物。简单的休息，铁蛋要在夜晚来临前去到陷阱前进行最后的查看，一方面是想看一下是否已经捕获到了野猪，另一方面也是确保在夜晚正式的来临前2处陷阱都能依然完好。来到第1处的陷阱前，这里仍然和自己离开前一样，只要能够保证陷阱可以被正常的触发，今天晚上就还有机会继续的查看第2处。然而就在铁蛋接近之时，意外的惊喜却是差点没能相信自己的眼睛。陷阱已经被触发，虽然依然不是纯种的野猪，但是棕色的毛发说明了它至少也是野猪的后代。小家伙的前肢已经被藤条牢牢的拴住，他应该一直在尝试是否能够将其甩开。小心翼翼的靠近，小家伙也是提高了自己的警觉。由于可以确定是野猪的后代，所以铁蛋为了安全起见，还是拿起了旁边的树枝，自己必须找准时机才能将其彻底的擒住。尝试性的抓住后腿，不过小家伙的反应激烈，在害怕的同时也没有忘记反击。10几分钟的周旋，铁蛋在拉住了藤条的同时，才一点点的控制住了他的后腿，赶紧的向着农庄走去。他的成功捕获也意味着自己的猪群养殖即将扩充到了3头，它们的体型相当。铁蛋也是选择了直接将其放入到猪圈之中。从当初的一无所有到现在的初具规模，一个人的山林生活已经开始逐渐的有了新的盼头。
农庄的养猪事业正在迎来发展，毛竹制作而成猪食槽，经过细心烹饪的猪食也貌似很受欢迎。经过改良而精心设置的陷阱，一只完全野生的松鼠也算是狩猎的小收获。然而这最后一幅的美人山林沐浴图阁下又究竟该如何应对呢？新一天的来临，铁蛋已经利用了一天的时间将居所重新的搭建完成了，而现在的这里也已然成为了一处农庄。姐夫之前所留下的大铁锅，这是昆泰某天夜里来到这里时才告诉的自己，还有一个尚未损坏的麻袋，这2样东西刚好可以被自己所用。毕竟想要将牲畜养殖继续的开展下去，如果没有制作食物所用的锅，会增添上不少的麻烦。简单的清洗，如此的大小已足够现在的3头野猪进食了。蒸煮上一大锅的开水，铁蛋还要趁此时间去采挖上一些木薯。农庄的周边有很多，随意的拔出几棵就足以满足需求。这种植物的繁殖能力很快。还记得昆泰从此离开之时，这周边压根就没有这些木薯，并且为了让进食的口感更佳，铁蛋也是将外皮进行了大致的清除，铺上麻袋，将木薯一点点的切割成片。如此不但可以缩短蒸煮的时间，并且其中所富含的淀粉也能尽可能的被激发。这样的一大堆应该足够让3个小家伙吃上个2-3顿了。将处理好的木薯全部的倒入到已经水开的锅中，只需再等待上个半个多小时的时间就即可完全的成熟。然而有了制作而出的猪食，用于喂食的器具却也同样重要。铁蛋选择了一根十足粗壮且靠近根部的毛竹，它足够的坚硬，完全可以抵御野猪平时的啃食。先用手工具切割出裂缝，接着再用柴刀一点点的将其抠出，只需要开凿出一处大小刚好的缺口，完全中空的特性就即可让其成为天然的容器。当然，为了让营养更加的均衡，铁蛋还特意的添加上了嫩绿的树叶，它们是从类似于枇杷树一样的灌木上采摘的，在其刚刚生长而出的时候，就是被当作人吃的野菜也完全没有问题。精细的切割，尽量的将其剁碎，才能更加的有利于营养被野猪所吸收。木薯的蒸煮已经完成，自带的淀粉液已经被熬煮至浓稠，只需盛出一点，接着再放入切割好的纯绿色树叶，加入山泉水的持续搅拌，在降低了温度的同时，也能让进食更加的顺畅。没有任何的添加，全部取自于山林的有机食物，在经过蒸煮后，一定会让野猪彻底的沦陷。再次的来到猪圈旁，这是自己自独自生活以来第一顿真正意义上的牲畜喂食。猪群很是喜欢这样的口感。带上柴刀与弩弓的再次出发，农庄里基础的事务已经忙完，自己还必须抓紧剩下的时间来完成今天的狩猎。行走在茂密的山林，多多关注树梢处的动态，可能会寻找到一丝机会。现在的时间已经快要临近黄昏，不论是松鼠又或者是原鸡，都有可能已经在寻找今晚的栖息之地。昨天在此设置的陷阱已经触发，铁蛋查看了一下，原来是一只体型还算不错的野生山鼠，将其从绳子上解下，即使没有狩猎的机会，今晚的自己也无需再饿肚子。将陷阱重新的设置好，铁蛋在以前的基础上对它进行了一定程度的改良，它的触发更加的灵敏，并且主要捕捉的对象就是小型的杂食性动物，特别是这些撒在圈套上的野果，只要是被这些动物发现，就一定会前来觅食，所以这样的陷阱也被铁蛋称之为死亡的诱惑。带上山鼠的继续寻找，更高一些的山坡处说不定还能碰到其他机会。一路的仔细观察，铁蛋貌似运气很是不错，一只松鼠正在树杈的位置处休息，而自己所在的位置就刚好在射程之内。拉满弩弓，放上箭雨，随着扳机扣动声响的发出，小家伙也是应声的倒地。它的体型和山鼠相差无几，有了这样的2只收获，今天的晚餐又将会十足的美味。距离天黑大概还有1个多小时的时间，铁蛋并未急于返回。附近的资源丰富，自己还想再大致的探寻一番。一条清澈的溪流，本想稍微清洗一下的铁蛋，只是偶然间的一个抬头，貌似又有新的发现。一条体型还算不错的溪鱼，赶紧的将弩弓拿起，眼睛看到的哪有不吃的道理？然而随着箭雨的射出，自己好像却并未命中。不过好在铁蛋反应迅速，在石缝的夹角处仅用双手就将其成功的捕捉，看样子好像是一条小鲤鱼，直接的从鱼鳃处穿刺而过。自己还要继续的尝试捕捉，附近的水域中不可能仅有一条。随着箭雨被一根根的射出，几乎相同大小的溪鱼也是最终都未能逃脱掉铁蛋的魔爪。仅仅只是10几分钟的时间，铁蛋就已收获到了5、6条的数量。它们的肉质鲜美，加上自己捕获到的山鼠和松鼠，在保证今晚能够吃饱的同时，还能有多余的食物进行储存。一处水流平缓的深潭，清澈的山泉还在源源不断的汇集。自己已经好长时间都没有好好的清洗一下自己的身体了，在如此的环境下，美美的享受一番，貌似也未尝不可。仔细的清晰，每一寸的肌肤都要被山泉水充分的滋润。由于以下是付费内容，所以小编只有多辛苦一点独自观看了。